兄弟们，非洲名场面啊，世界名画《地狱之船》。我现在在非洲刚果金的地狱之船，大家感受一下。在我身后呢是刚果金这边最大的一个码头，然后在这里呢可以从这个码头坐船呢去另一个城市基桑加尼，全程大概是1700多公里啊。本地因为长期受这个战乱还有这个贫穷啊多方面因素影响，所以说如果要从这里去基桑加尼，他们会采取就是坐船的方式。一趟船程大概是21天左右啊，在这个船的甲板上，一艘船大概能容纳500多人。兄弟们，现在跟着我的视角，咱们走进码头啊。今天天气还不错啊，这边有非常多的农民工，他们需要背各种各样的货物还有物资，从首都金沙萨去基桑加尼啊。他们每个人就是会在这里买个船票，然后在这个甲板上生活大概21天才能够抵达基桑加尼。与其说这个是船，不如说它是甲板上的小型社会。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船上出发之前呢，就是很多乘客会买票，中间的是 VIP， 旁边外围的就是普通乘坐啊。兄弟们，我们下来给你们看一下啊，它这个桩子呢会绑这个铁链条，有点像三国时期曹操就是把那个战船都绑在一起是一样的啊，增加它的这个稳固性，不容易在这个大江大浪中啊沉船。这边在船上呢就是直接搭小帐篷，因为这个船呢要下个星期出海，所以说它现在只搭了一个帐篷啊。等到那个真正出海的时候，它这个上面全部会搭满帐篷，场面非常壮观。就是当地很多人他们会把物资先搬到船上来，然后放到下一个城市村庄去进行销售。兄弟们，这个湖面干净又卫生啊，然后这边可以洗澡、吃饭、做饭，全部都在船的这个甲板上进行。我前面有2个热情的当地人啊，向我招手，我过去跟他们打个招呼，让他们回答一些咱们的问题啊。Hello， 你好。Hello。Bonjour。我可以问你们一些简单的问题吗？就是这个船，它是不是出发的时候会把它们捆在一起，为了它的这个平衡？我的承诺震耳欲聋。我前面有2个热情的当地人啊，在这个船上也有这个移动的小卖店，搞个饮料喝一下啊。My friend，hello，sir。选择性耳聋。How much is this one？ 一人嘛。OK， 一人一瓶嘛。这是当地华人大哥的翻译，今天他帮我临时翻译一下，因为这个地方很危险。他比较高，比较壮啊，2米大个儿。他又是司机，又是保镖，又是翻译啊，完美。这是一种我从来没有喝过的饮料啊。蜂蜜汽水。兄弟们，我旁边来了一个管事的啊，他是管这个地方所有的人和事儿。来这个地方之前呢，我在网上看到过，因为他的这个航程时间太长了，有些可能在这个船上生小孩。为了求证这个事情啊，我问一下船夫啊，也有。所以说呢，这个传说呢是真的啊。我现在还有最后的一个问题啊，就是如果说他们上厕所在哪里解决？兄弟们，船老板带我到前面去看一下地狱之船的厕所啊，给大家长长见识。这种都是大栏杆啊，可以保护一下这个船员。像有些船是连那个栏杆都没有啊。我现在跟大哥到后面这个厕所这边来了啊，兄弟们，你们看一下啊，这个后面呢就是厕所。我做一个角度给大家感受一下啊，这个大栏杆就是厕所。他们如果在航行时间上厕所呢，他们必须双手抓在这个栏杆上，然后把腚就是对着外围。这样的话就是上厕所不会把船弄脏，而且的话就是很安全啊。然后扒杆的时候呢，一定要就是双手要抓的特别的稳。如果你抓的不稳，踩的不稳，掉下去了，它底下这个船嘛，不是有个螺旋桨嘛，它给你搅2下你就没了。所以说呢，这个船呢为什么叫地狱之船，就是这么来的。航行时间21天，在这21天呢，你要承受这个酷暑，还要承受这个蚊虫。高温高热啊，就是在这个船上各种各样的事情都会发生。这个就是地狱之船啊，兄弟们，我来这里稍微拍了一下，已经汗流浃背了。今天这期地狱之船的视频呢就到此结束了，兄弟们，刚果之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啊，拜拜。兄弟们，旅行第65个国家了。我现在在刚果金的首都啊，这是首都机场金萨沙。和这个网上说的一样啊，要办一个还本，然后还有护照。落地机场的话，因为我是游客嘛，跟他们宰了一笔啊，90美金。兄弟们，你们来这个国家一定要注意啊，这3样东西不能少啊。反正我是交代了啊。兄弟们，这边有换钱的啊。我今天第1天刚到刚果金，准备换点这个刀了啊。就有一个换汇营业厅啊，这是一个害羞的小姐姐啊，她不太想露面，我就让她把帽子拉低一点。$100 all. Your English very well. Thank you. 这是这边中国大哥给我安排的保安啊，每天跟在我后面。
换个100美金去买点东西。兄弟们，这个是27万啊，和人民币的话380，差不多400等于1块钱啊，这么多钱，我靠，拿在手里比较慌啊，赶紧塞在兜里面。刚才我的保镖和我说啊，本地人是不喜欢，就是你用相机会拍到他，一般的话可能会上来找你要钱，或者说揍你啊。就是有些国家可能你拍他，他很享受，但是这边的话他会非常的好斗啊。兄弟们，我刚好换好钱啊！我后面有个街头理发师，非洲理发店啊，没有门面，没有房租，也不需要交水电费，背着一个小书包，拿着一个座椅啊，来客了直接就可以剪头发。城管要来了，拿着座椅直接打一枪换一地儿啊，非常的灵活，一技之长养活全家。哥们儿，这个剃刀比较专业啊，这个是梳子，还有这个刀片刮头发啊。How much for haircut one time? OK， 1美元，我靠！给大家看一下金沙沙的这个城市啊，非常漂亮，路比较宽，但是因为这边的人口规模实在太多了啊，刚果这个国家大概有1个亿人口，在非洲的话也算是一个人口大国了，所以说他们首都的道路是非常拥挤的。大家可以看到，现在是早上的这个时间啊，这边就已经非常堵了。下午的话更加是堵得没法看啊！大概1公里的话，堵你个半个小时，常规操作啊。因为堵车太严重了，怕你肚子饿。这边有人卖饼干啊，这还有卖点心的。他们这边的脖子都是特别强壮啊，脑袋可以顶几十公斤的东西。我们在车里面拍摄，主要原因呢，就是因为这边阿里巴巴特别多啊。如果说你下车，可能过个1分钟，你手机就去另一个地方了。兄弟们，这边中巴车很多都是奔驰的啊，老款奔驰。看一下啊，跟我们国内坐的那种小型的公交车没有什么问题。他们这个公交车呢，在这个地方会有一个防爆的一个设计啊，主要是为了保障这个开车人的一个安全啊，兄弟们。现在我回到酒店，给你们看看90美金在刚果金呢能住什么样的一个条件啊。我们现在离酒店只有1公里，宁愿选择走路，也不愿意打车啊。兄弟们，这是我在这边找的一个酒店啊，给大家看一下，已经是这边最便宜的酒店了。因为你在这边如果要住中国人开的这个酒店，它的这个费用是1500块钱打底啊，就是这边酒店特别的夸张，有这个 bar， 还有这个泳池。Can we swim in here? OK, thank you。可以在这里游泳，兄弟们。现在给大家去看看我的房间啊，给大家看一下刚果金600块钱的住宿啊。打开这个灯光，感受一下啊，兄弟们，没办法，这是我找的最便宜的了，没有比这个更便宜的了。那我的包，我的这个毛巾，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房间。整个刚果金首都这边，你要找到比这个性价比更好的就很艰难了。这个是洗手间啊，什么都有，主打一个性价比啊，跟我们国内200块钱的招待所一样啊。但是在非洲刚果金这边的话，已经属于非常难找的了。别的不多说了，兄弟姐妹们，下期视频咱们再见啊，拜拜。Hello， 兄弟们，今天我要从吉布提回埃塞俄比亚，选择最便宜的一种交通方式就是坐火车啊。之前在网上搜索。站呢就是埃塞俄比亚的亚的斯亚坝啊，吉布提的这个环境啊，大家感受一下，车站还是修得非常漂亮的啊。给大家看一下从吉布提到埃塞的沿途的风景啊，外面是非常炎热，大概40多度啊，可想而知在这个地方建一条铁路是多么的困难，并且这个地方有点像外星表面那种感觉啊。兄弟们，到站了！没想到埃塞俄比亚的火车站建得真漂亮，跟咱们国内一样啊。坐了1天的火车了啊，这边也是一样，需要用这个小票检查一下才能出去。
检票结束了，然后现在出这个火车站啊，但是这个火车站真的建的特别的气派啊，这是一个非常成功的援非项目，太美了。在这个大厅里面有非常多雅吉铁路的一个介绍啊，兄弟们看啊。各种各样的集装箱，还有这个货物以及物资啊，通过这个铁路呢，可以迅速的输送到埃塞还有吉布提这两边，以及从吉布提这边出海，更加的方便快捷。我现在呢已经成功的出站了啊，抵达目的地。另外的话，它这边是分2个行程的，第一程呢是从吉布提开到这个边境城市叫布隆达瓦，明天早上6点钟还要来这里做一个。刚才在那个地方买了一个票啊。他们这边买票很有意思，它是分那个普通舱还有这个 VIP 的，然后买了一个 VIP 的，大概是230多块钱人民币。一到埃塞呢，就是明显能感觉到他们这边的基建水平特别的高，像这个马路啊，基本上覆盖全国各地啊。这个角度看一下火车站啊，非常漂亮。不光是在边境城市啊，在他们首都。基本上埃塞全国各地啊都是这种马路，全是中国帮他们修的。来这边之后呢，感觉打车啊就更加的方便了。这边有非常多的3蹦子，还有小型巴士啊。现在准备打个车，然后找一个酒店暂住一下。兄弟们，简单休整1个晚上，明天的话再接着赶那个火车去首都。兄弟们，一会儿呢，我要坐1个半小时的船去一个岛上啊。去岛之前，我先来中国超市买点东西。在吉布提居然都能看到这个火腿肠，多少钱？这一袋的话，差不多得50块。再整点别的啊，要去海岛得补充一下这个淡水，还有这个盐分。中午就靠这个了啊。来，老板，这么多啊，然后再换2000块钱人民币。我到老板娘这边换了5万块啊。这边碰到一个粉丝大哥啊，他说带我去海岛边，就是搭个顺风车是吧？行，咱们就过去吧。吉布提码头啊，风景一览啊。那边是修船的那个仓库，然后这边是一些渔船，这边就是停船的码头。兄弟们看一下，这是我今天租的这个游艇，大概来回一趟2000块钱啊。在三亚的话，至少可以租2艘唱卡拉 OK 的大游艇啊。这没办法，这吉布提的物价就是这样，兄弟们没得挑啊。著名的一部电影《红海行动》，当时船呢就是从吉布提这边开到红海那边去救援啊。吉布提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港口，所以说呢。这边也有联合国，你像五常啊，包括世界上的一些强大的国家，他们基本上都在这里有自己的基地。驶离港口了啊，兄弟们看呀，港口非常的漂亮。那边是一个大型的货运站，如果说你们想来这边潜水的话，这种游艇的话是非常完美的选择。大家看前面这个船全是挖掘机。还有那种货车啊，包括我身后所有的这些船啊，全部都是货船。上面的车好像是重汽豪沃，是不是重汽豪沃？中国牛逼！这是咱们中国的船员。重汽豪沃的卡车在埃塞俄比亚还有吉布提这边市场占有率大概在95%以上，太牛了 ！This is a made in China car. Yes, very good. 今天这个天气也真好。然后看到我前面这个地方呢，就是果冻海了啊。这边的海水是深色的，然后那边呢就是浅色的。在这种海面上开船真的太享受了。大家看一下，这个海是非常的干净，白沙滩、私人岛，哇，太梦幻了。这个海域的话，跟马尔代夫比的话，有过之而无不及啊。兄弟，船老大跟我说让我下这个海，他说这个很浅，就是咱们可以下这个水里面。老大要在这下锚了啊，咱们下个水啊，看看，拍2个照片吧，这太美了，哇天哪 ！OK， 我也来了，兄弟们。哎呀，我去，太爽了，兄弟们。它这个底下就是那种白沙滩啊，哇 ，so nice！ 兄弟们看这个吉布提啊，多爽！多么大的一个露天泳池啊，太爽了！很久没有在这种又平静，然后又干净，而且你看一望无际这种果冻海里面游泳，哈哈，这体验太棒了！来一个水上翻筋斗，啊，这个太爽了！脚下踩的都是那种细沙啊，软沙。哇，这吉布提太美了，兄弟们！把这个衣服一穿，前往下一站。就这景色啊，你别说花1000了，花2000的我都愿意。只要这个太阳出来啊，放晴了，你看整个海面太美了。这有一点不好，就是这个刚刚用这个海水，然后洗完澡，它这个有一些这个盐巴啊，没法用淡水去清洗，就这点毛病吧。不过都可以忽略不计啊。条件虽然简陋一点，但是这个景色来了就值了啊。OK，let's go。前方即将登岛，船夫又把船停了。这个距离海边还有一些距离啊。My friend, walk to here。船夫就把这个船停到这里，然后我需要自己走过去啊。哇塞，这景色太美了，好有意境啊！
峰哥登岛了，我的船就停在那边。这岛真的很漂亮，可惜就是完全没有开发旅游。这有个小哥，这是干啥的 ？Hello, how are you, friend? 通送，什么意思 ？No food, no water, no have anything. Oh my god！ 这个岛上没有任何补给的东西，参观一下吧，兄弟们。种的一些芦荟，热带国家芦荟特别多啊。这里头是个红树林，哇，红树林。这好像是某种动物的脚印，螃蟹也特别多。什么东西爬到我衣服上来了？刚才以为是蛇呢。这个红树林真的太美了啊！非洲的这个自然生态真的好。这是2个守岛员啊，这么漂亮的海岛没有开发成旅游景点，也算有点可惜了啊。刚才到里面看了一下，这红树林里头全是寄居蟹啊，没有看到大的，小的倒是不少。随便一踩的话，都怕踩死它们。咱再看一下这边啊，这边有很多螃蟹，然后垒的这个洞。这白天他们也不出来，就见不着了。时间有限，我就得回船上了啊。今天来这个岛玩的还是蛮开心的，风景十分优美，而且的话没有任何游客吧，你一个人过来就能把这个岛屿给承包了啊。200美金的话花的还是挺值的啊。OK, finish, we go home, go back Djibouti. Yes, very beautiful. I like Djibouti. 今天一天行程结束了啊，非常热，非常的晒，来这边一定要做好防晒。潜水的话是没有体验，但是来看了一下这边的海域。特别的干净。吉布提来这边船程大概是1个小时左右，来回的话就是2个小时吧。这边是一个无人岛，然后那边有一个餐厅，但是上去的话要交一些钱，然后我就不上去了，因为我也吃过饭了。Goodbye。兄弟们，如果1个月给你们400美金，愿不愿意来这里守岛啊？刚才船老大跟我说，他们守岛1个月有3000块钱。但是每天呢，就是过着这种非常无聊的生活。要是给你1个月3000块钱，你愿不愿意来这个岛上干它个1年？直到回来的时候，我才发现这个地方全是海胆。天哪，这海胆的话随便吃啊，随便弄，不要钱的，兄弟们。这有非常多的小螃蟹，还有这个海胆，这么多没人吃，太浪费了啊！兄弟们，安全重返吉布提大陆了啊！兄弟们，在非洲安哥拉加个油的话要多少钱？咱们今天的话去加油站看一下啊。租了一个小车啊，跟着这个司机大哥，然后现在去加油站。安哥拉呢是非洲这边最大的一个石油出口国，所以它的这个汽油呢应该很便宜啊。到底有多便宜呢？一会儿到了加油站咱们就知道了啊。现在天气也非常的炎热，车里面呢基本上都是开空调的，兄弟们还是比较凉爽的。OK bro, we go to oil station。他开的这个车是 Suzuki， 这个车的话就是会比较省油一点，比较便宜啊。我问一下我这哥们儿 Steven，how much this car in your country？ I think $60,000，差不多也要10万块钱。看来这个车在本地的话还是卖的比较贵啊。这边很多都是日本、韩国，然后也有中国汽车啊，但是不是特别多。兄弟们看啊，我们现在到加油站了。这种绿色的就是加油站啊，这个是当地的 KZ， 就是宽扎，它这个是300，也就是合人民币2块5毛钱一升啊。他每天帮我开车，我给他加油钱。这个是100块钱人民币啊，100块钱人民币呢除以2.5可以加40升，14 liter right？ 他说差不多100块钱人民币啊，就可以给他这个车把油给干满。加满之后，他可以给我工作整整2天、3天不需要加油，因为平时我们去的地方还是比较多的啊。兄弟们，给你们看一下真实的视角啊，这边是他们当地的加油的机器啊，那边是加大车的，然后这边是摩托车，这边的话就是小车，这边是加油的师傅啊。他们现在大热天穿着这个连体制服啊，非常的热。这边调整一下数值啊，把那个钱啊就给他摁上。他说1万块钱这个油就加满了，不需要加太多啊。咱们看看1万块钱能加多少升啊？这边自驾的话成本就很低啊，主要是请司机人工成本稍微有点高。兄弟们看一下最终的价格啊，这个27升的汽油大概也就是8000多宽的。我准备给他这个车加100块钱的油，结果发现100花不完，还剩下差不多30块钱，车就加满了啊。Next time he will charge, we don't need change money。剩下的钱啊我就不用找了，给这个司机让他下次再加啊。兄弟们，这个安哥拉很神奇啊，消费特别的高，加油呢特别便宜，然后还有这边的海鲜也很便宜，因为他们这个国家呢是整个非洲最大的石油出口国，他们这边石油资源特别丰富。刚才我助理跟我说啊，我们外国人来这边加油呢，大概就是2块5毛钱人民币1升。OK。
如果是他们本地人啊，就是6毛多钱一升。他给我看他的这个仪表盘啊，这个油的话就全部加满了。Very nice. Your country oil is very cheap. 谢谢。 Good. This little money you can buy some beer, drinks, no problem. 兄弟们，旅行第66国了啊！我现在在大西洋边上的一个国家，然后这个地方呢是位于非洲西南部的安哥拉，沿海国家啊。这里呢是安哥拉的首都卢安达。之前去过不少的非洲国家，这个国家给我的感觉是眼前一亮啊！大家看一下这个基建水平，特别漂亮。刚才问了这边路人啊，这个是他们国家本地的一个安哥拉国际银行啊，非常气派啊。这边还有一些酒店啊，包括一些 CBD 啊中心。这个马路也非常的平整啊，地上完全看不到垃圾啊。咱们现在呢就是来到他们的海边，这个地方呢就是平时他们下午没事干了会来这个地方跑跑步，看一下这个海边的风景，坐在这个座椅上非常的惬意啊。我来安哥拉已经好几天了，因为好不容易来到一个好的地方，消费呢也非常的低，所以呢躺平了几天，今天终于起床干活了啊。大家看，很多本地人会坐在这边休息。这个地方呢是一个港口，大家看一下啊，港口还是建设的特别好。这边有一个游艇的一个基地啊，专门玩那个游艇出海的。这个安哥拉呢，篮球水平在整个非洲呢前3啊，也是奥运会的常客。所以说当地人呢非常喜欢打篮球，像这种基础的篮球设施在安哥拉随处可见啊。海边打个球，大西洋，这海风吹过来不冷也不热，打球太爽了。这个海边还有很多这种儿童的游乐园，这个太悠闲太舒服了。咱们再往前面给你们看一下，这儿呢是一个咖啡馆，然后这边呢是一个露天的健身房。因为今天天上云比较多，一会儿可能会下雨，他们把那些健身的器材搬回去了。这边有很多本地人啊，我上去聊聊。Hello bro 沟通失败。他们当地的语言是葡萄牙语，我没有办法正常交流啊，所以在公园里面找了一个小伙是读大学的啊，帮我兼职一下翻译啊，一会儿请他吃个饭。兄弟们，我现在从马路这边过来了啊，这是他们本地最大的一个 shopping mall， 有点像国内万达那种啊，准备进去看一下这里面到底够不够气派啊，从这边进去，哇。这里面特别大啊，有着电梯，还有喝咖啡的，非常豪华，非常气派啊。这个2层是一些电子商务啊，办卡，然后卖一些电子设备，还有这个超市。安哥拉卢旺达这边呢，就是空气质量啊比较好，没有那个环境的污染，并且这个温度还是非常舒服的，大概就是30度左右。这边是商城的顶部啊，一个餐饮区，很多东西在这里面都能买到，除了价格贵，其他的没得说。而且这个地方有一个电影院啊，他们本地人可以在这边看电影，国际院线都有。这个地方有个门可以打开啊，外面这边有个台子，在这个商城的高楼可以俯瞰整个城市的景色啊。去非洲其他国家呢，在首都啊堵车是非常常见的，在安哥拉他们首都呢就是很少会堵车啊。这是我国给他们建的这个路啊，还有一些高楼大厦啊。大家可以看到卢安达码头那个地方全部都是游艇，当地有钱人呢他们喜欢出海派对啊，周末的时候非常的放松。在这个地方再过去有一个海边，接下来呢咱们去海边看一下啊。现在参观完这个商场了，准备让小哥呢帮我叫一个 taxi， 然后去海边，顺便给大家看一下在这边打车啊大概得花多少钱。这个是小哥打的车，去2公里以外的地方，开了大概几分钟啊，现在就抵达这个海边了，只要1000块钱，合人民币的话7、8块啊。Thank you, goodbye。目前是我这趟出来坐的最便宜的计程车了。我现在就到他们的海边了啊，大家看我身后有非常多本地人啊，他们在这个海浪里面打滚啊。大家看这个海浪很急的啊。那边很多本地人啊，他们都在这个海边游泳。我还是建议啊，兄弟们不要去模仿啊。这边本地人的话，他从小生活在这个海边，水性特别好，所以说他们不怕的。看这哥们儿游着游着就游到那边去了啊。兄弟们，安哥拉这边呢，这个海呢就是靠大西洋了啊。你像东非那边的话，就是印度洋；大西洋这边呢，就是跟咱们国内呢有大概7个小时的时差。大家看一下啊，远处很多人在沙滩边玩水，你看这边沙滩就很干净。Bro, let me sit here. So it's free or pay some money? 兄弟们看啊，这个椅子就非常的小，神奇的沙滩啊，兄弟们，我屁股刚坐下来不到1分钟，小哥就过来了。OK,
给钱就完事儿。What's food? She said. It's ice cream. Ice cream. Yeah, yeah. How much for one ice cream? 100. 100. OK, two. 兄弟给我拿了一个冰淇淋啊，这个冰淇淋全部是绿色的，尝一下什么味儿啊？哈密瓜味儿啊。这个沙滩边上的座位啊，能从下午3点坐到5点。你坐一次的话，就要给他3500块钱。兄弟们，这个海边啊，逛完了，履行承诺啊，请这个小哥吃个饭。今天他陪着我一天，很辛苦啊，花了大概5、6块钱坐了一个车回来啊，不到1美金。那个最高的大楼呢，是他们这边一个5星级酒店啊，住一晚的话1000块钱左右。然后这边有一个餐厅啊，我平时经常会来这边吃，这个餐馆还不错，兄弟们，消费在本地算是高档了啊。咱们现在坐下点个菜，坐在这个户外会比较舒服一点啊。咱们来看看这个菜单的价格啊，看一看多少钱，6500宽扎，大概40、50块钱啊。他说这个是鸡肉，中午请他吃个饭啊。这是一个牛肉鸡蛋条，还有这个米饭啊，他喜欢吃这个大酱米饭。我这是一个鸡腿，2个餐啊，2个人吃一顿饭，合人民币大概就是120块钱左右。这个消费的，其实在安哥拉算是正常的了啊。在刚果金那边的话，你像这个套餐的话，没有个30美金，基本上很难搞下来啊。For English. Your English good. Is here have Chinese people come here, right? 也有中国人来这里吃饭啊。废话不多说，开整烤的鸡肉啊 ，Bro, very good, delicious. 兄弟们看一下账单啊，2个人吃了这么多，还有喝的啊，一共才17200。今天这期视频呢就到此结束了，兄弟们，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啊，拜拜。兄弟们又要去下一个国家了，第66个。大家看啊，这是安哥拉的航班，有点像埃塞的那种小飞机啊，坐的人应该也不多，估计最多的话50到80左右啊。看看这个海，大西洋非常的漂亮。在非洲坐飞机啊，偶遇了中国的兄弟，他现在在帮我订那个房间，运气非常好啊。起飞之前，然后这个中国人的哥们儿坐到我旁边，丝滑入境。这是安哥拉的首都啊，卢安达。这个角度看的话还是非常漂亮，高楼大厦也挺多。到机场了，这边有换汇、电话卡，什么都有。我直接出去了啊，兄弟们！哎呀，大西洋的海风吹过来，这个温度有点舒服啊，就是没有刚果金那边那么热，城市也比那边看起来好多了啊。瞧这小 taxi 跟欧洲的差不多啊，感觉来对地方了呀，兄弟们！这个地方可以多待2个星期啊。平时我一般从其他非洲国家出来啊，就是这个手机在马路上拍，要么是警察让你别拍，要么就是当地人告你手机会被抢。但是来到这个安哥拉呀，感受一下，兄弟们，就是街上没有那么多乱七八糟的人，非常友好。落地蹭一下中国大哥的车子，现在去酒店的路上啊，这个马路够宽的，基建做的非常不错啊。这跟非洲其他国家看的话，还是差距比较大的啊。那边都是非常原始，这边明显已经非常现代化了。给大家看一下，我这几天住的地方就在这个区域了。这边消费不是特别高啊，在这个上面这个民宿的话，我记得好像就是合人民币200块钱左右啊。在非洲任何一个国家，华人的宾馆的话，基本上起步价是100美金啊，甚至1000元左右啊。所以说这边还是性价比特别高。刚下飞机啊，换了一身行头。兄弟们，我现在已经到中国城了啊！这个地方是全非洲最大的中国城，带大家去参观一下。这里写着一个安哥拉中国城欢迎你啊！听不少非洲朋友介绍啊，说这个安哥拉中国城要啥有啥，而且非常安全。这边门口都有保安拿着这个突突啊，咱们进去看一下，参观一下，看看安哥拉的中国城啊，到底都有一些啥玩意儿啊？这个中国城比较有意思啊，走着走着就看到很多告示牌提醒你要纳税。再往这个前面走呢，还有这个家具、餐馆、酒吧。现在我走到这个地方有一个告示牌啊，我所在的这个区域在11栋这里啊，这边一个栋的话大概一个足球场啊，这个中国城的话大概是几十个足球场那么大啊。然后现在大家看一下啊，这个地方家具、百货、金融、家纺，包括这个超市、汽配、建材，要啥有啥，随便逛一下，兄弟们。进来的这个大楼是卖家纺、卖家具啊，就是咱们国内过来的东西啊。然后这边有非常多的这个厂房，一眼望不到头啊，兄弟们，真的就是超级大的那种。再看这个左边这边进去也是望不到头的，卖各种各样建材，还有这个沙发、家具、家电全部都有。现在我后面这一条街呢，全部都是卖二手服装的啊，这边竞争非常大，也非常卷啊，各行各业的老板他们都在这边做这个二手服装，像一些
些旧衣服，还有一些国内来的这个新衣服啊，在这边的话非常畅销啊。像他们本地人对这个二手服装的这个需求量是特别大的，因为买新衣服比较贵啊。在他们这个 shopping mall 里面买这个衣服的话，大概是能卖个20-30美金，在这个地方卖的话就特别便宜啊，所以说很划算，性价比特别的高。我现在来到一家店啊，给大家看一下，像这种是男的这种短袖衬衣的话，这一袋啊大概几十套吧，然后包括这边还有这个马甲玩具啊，这种玩具也是一样的啊。他们来这里买衣服基本上都是一包一包的买啊。大家看啊，女人啊会扛着这个一包又一包的衣服，然后回家满载而归。兄弟们，近距离看一下，一包的话就是1万，合人民币80多啊。逛完他们这个商贸区啊，现在准备来吃个饭。大家看啊，这个每隔一个站台都有警察在这站岗啊，很安全。在这个非洲还有这个华人美容美发啊，做什么头发做什么发型啊，都可以给你实现。这边有超市，还有这个大型的酒店，还有这个农贸批发部啊。因为这边客流量比较大，所以说这边也有非常多非洲本地人的餐馆啊，有烧烤，还有这个各种各样的小吃。这个是烤鸡肉啊，这还有那个非洲炸鸡腿啊。哎呀，哇 ，Chinese 功夫啊！好，兄弟们，再见啊！这次视频到这结束，拜拜。